有没有发现它的胸鳍有点受伤？我们鲨鱼它们在繁衍下一代的过程当中呢，爱有一点的浓厚有点厚重，所以这两只鲨鱼除了在这边休息之外，也是躲避后面这一只鲨鱼它的追求好不好？你下去，你下去。哦，翻肚子呢。这次参加的是山富旅行社，我们要去住屏东海参馆，然后第二天是睡在小垦丁度假村耶。现在是11:45，我们在那个清水休息区。我们等一下那个延误半小时，之后就 delay 了2小时。反正就是整个路delay 前面 delay 半小时，后面开始塞啊。你早点出发的时候，是不是就不用塞那么久？是啊，因为现在是清明连假，然后又真的。就整个很塞，所以我们就等一下直杀到屏东海参馆，就没有要再下交流道，然后再去庆元农场。好，我们现在大概45分钟的时间要吃饭，我们在休息区吃饭。2,000 years later. 还有吗？爽不爽？搭了那么久的车，我问你一下，是不是很开心？这次睡的是台湾水域，因为跟团所以没有办法挑选。那在明天的早上会让大家有自由的时间可以在其他的馆别走动。旁边这边是金鱼广场。都可以放蓝色布帘后方这里。当然海参馆的盥洗间里面是没有厕所的哦。如果你要上化妆室的话，要麻烦一下后台。这是红烧炖牛肉，香香香，咖喱嫩鸡肉，时蔬，这个是高丽菜，然后唐扬炸鸡，丝海鲜汤，这里还有卤肉饭，这里还有饮料，冰镇红茶，里面其实座位非常的多，这些都是今晚要一起夜宿海参馆的朋友们，等下去看鱼。每一只看起来都很好吃哦，这桌很丰盛哦，加班多。那等一下，除了在看鱼怎么睡觉之外，我们也要看自己怎么睡觉。等一下会介绍哪里可以睡。我们去海边最怕被太阳晒，海葵跟珊瑚非常的喜欢晒太阳，但是如果晒太多的话，它身上的能量没有办法平衡，所以在晚上的时候呢，会释放像是这样子荧光色的这一种物质，叫做荧光蛋白，来让自己的身体达到平衡。但是呢，每一种荧光蛋白的颜色都不尽相同，像我们今天现在看到的这一种呢，它叫做拟珊瑚海葵，荧光蛋白的颜色就是有点黄绿色的。那像是其他呢，这里是有点粉红色的石珊瑚在这里哦。我们呢夜探结束之后，要带大家去后场看看工作人员工作的环境还有呢喂鱼吃饭，还有剥水母。我刚刚从厕所出来，我就听到有一个人问黑糖说海蜇比水母怎么样吃比较好吃，是不是你问的？对啊。有没有海边的味道？这就是我们刚刚说那个，对，刚底下那里。水母它其实是一种有毒的生物，那毒在哪里呢？我们等一下摸的这个地方是它游泳的地方，这里没有毒。那有毒的地方在哪里嘞？黑色这一根一根实心的叫做刺丝胞所以如果你今天在海边游泳被打到红肿可能就是被这个刺丝胞刺到那上面这个很像面条的是什么呢？是它拿来吃东西的摄食碗。但是请问这只水母跟这只水母有长得一模一样吗？它倒过来了。对，它倒过来，它的种类不太一样，它叫做倒立水母倒立水母是它的绰号，它呢叫做先后水母。3、2、1，见证奇迹的时刻，它是不是真的会倒立啊？好像真的会来，为什么呢？有没有发现这个水母脚的这个地方很多绿绿的地方，对不对？绿绿的部分因为这个水母它除了透过它的手收摄食腕来去捕捉食物吃之外，除了透过摄食腕去捕捉食物之外它还可以透过它身上的这个
藻类来照太阳型共生藻产生养分所以它躺着就可以吃饭的，你说好不好命？我们的水母它到底是什么样的触感？海蜇皮，吃海蜇皮，你看那银耳，银耳，对。大洋池的正上方其实是长像这样子一个椭圆形的池子，如果是正方形有棱有角，很有可能会受伤。南极磷虾呢，刚从冰箱出来，什么味道？我来闻闻看。有，很多哦，抢哦。刚刚有朋友说小朋友不乖要蹲下去喂鲨鱼，等一下我们家的鲨鱼挑食那个小朋友下去还不见得会吃。鲨鱼有分2种一个可以停下来休息的，一个呢从出生到死亡都不可以停下来休息的2种种类。死亡分类呢，根据它旁边这个一直动的这个构造鳃链来进行分类。像是这一只它的腮帮子一直鼓动可以停下来休息，还能呼吸会使血管叫畸形。那另外一种呢，如果停下来很有可能就窒息了，因为它的肌肉不发达另外一种就只能在里面一直游那这2只为什么在这里因为呢，它们其实现在是在休息的状态它们在休息的时候会需要找一个平面的地方来休息那后面这一只呢，上面这2只是女生，下面那一只是男生，有没有发现它的胸鳍有点受伤？我们鲨鱼它们在繁衍下一代的过程当中呢，这个爱有一点的浓厚有点厚重，男生会咬住女生的她的胸鳍为了对她示爱但是呢咬着哇就不小心受伤了所以这2只鲨鱼除了在这边休息之外，也是躲避后面这一只鲨鱼它的追求好不好？哎呦，你在挂招啦！我都落去。但是不要担心因为生物们它们繁衍下一代的过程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呢，它等一下会慢慢的往上游。就是这样，没有错来，你下去，因为呢，儿童不是饲育人员儿童没有办法下去跟这些生物就是你离开，我只能用口头跟大家讲，你离开请你离开就是这个样子你看看哇，超近的。你尾巴较大麦，这个尾巴较细麦呢？无啦，你是视觉效果，你看都同款，视觉效果。你有加掉还是？无啦，尾巴没加啦。请走到门前，稍等我一下下。这个是我们在海参馆的宵夜，绿豆蒜。会吵死，对，在前面一点，大家都在抢位置。好，找到自己想要的位置之后呢，就铺床了，有点混乱。他给我们的这个床垫还 OK 啦，然后棉被是有这样的厚度，我觉得是还 OK 的，不会说到很烂。你就穿着呗。我现在告诉你热，你等下会怪我；我告诉你冷，你等下也会怪我。哇，这边就是大洋区，那个喂鱼秀都在这边。真的有人睡这个隔跟隔缝缝的，刚好一个单人床的位置。第2个热门的位置是那个隧道底下，海底隧道。你们真的是没有夜游的那个。你觉得在这边洗澡，你原本很紧张，镜头在这里，并紧张要排队什么要抢。我只是觉得比我想象的好。如果能够是住饭店，我会更开心。都干净卫生。到公共游泳池去洗澡的概念是一样的。就很大学生都是露营那种，他们就没有跳火舞。很多人都在睡觉了，现在好像10点。出来上厕所，因为刚刚的这个有人打呼也太大声了吧，超吵的。我等下带你回去体验一下。好，我们回去睡觉。早安。你昨天睡怎么样？昨天打呼超大声，可是就是一位先生打呼很大声，2位。但是真的没有孩童的哭啼声，比我想象的好很多。小孩的完全，他整个巡了一遍，就我们旁边那打呼超大声，对，大西洋那边完全安静，跟对面那个人应该就挂那个呼吸治疗科。早上6点50的精灵，对昨天睡眠的品质给几分？满分100的话，我是80啦，我 OK。我也大概70、80了，我还是没有那么烂嘛。你现在睡着，我也觉得蛮我有塞一颗药。夜宿海参馆的好处就是可以在它9点开门之前拍一些漂亮的照片。
对，但是我们要赶快吃一吃，因为呢，我们想要去企鹅馆混一混。粥、热豆浆、红茶，哦，有黑咖啡、热咖啡，哎，不错耶！海鲜啊，好棒哦！我的跟山一样高，我的女儿都给选。对，它其实菜还蛮多的，这都是我喜欢的，还不错。拿手机的时候，我有点吓到，因为那个旁边的墙壁有东西在动，一只鱼。可是我对面有一个，竟然不是爸爸，以为是爸爸的时候，我觉得还行，发现不是他的时候，我就觉得哦，好吵，不能接受。吃完早餐，我也觉得它早餐是 OK 的，口味上都很棒。然后我们现在要离开我们自己的这个台湾水域馆，我们要去别的馆看企鹅。你住在哪里，他你就看哪个地方的动物，然后你就有哪个地方的那个后台的观赏。哦，爸爸，这是另外一个馆啊，水母。以前都看影片，现在竟然真的看到了。这个很漂亮，这个叫做珍珠水母。去有你的，哎呦，爸爸先看水母。你看过啊？你高岛有啊？没关系，我会把声音剪掉的。好。然后你们天花板，你的头上都是。好酷。然后这个也是一个海底隧道，也有人睡在这里。这个是充满空气的海洋，氧气。光气。哎呦！这牙齿。啊，鸭子跟企鹅生囝。不，他的脚好好笑哦。现在这个应该是服务人员，我们就这样一直看他换衣服。他的表情超级尴尬。对。可是他真的是服务人员吗？感觉他不专业耶。他是啦，超多次的啦。可以，这个放进来吃，他有那个。可以进去喂。他的小眼睛。哦，眼睛真的不大。他真的是专门演出给我们看的。哦，翻肚子。我们上次来就是睡这边，小华金在哪里呀？有没有看到有没有弄一张？等一下，他是不是去睡觉？刚刚那个人。有，然后我看得好开哦。看鱼都看得这么开吗？所有的鱼都很开啊，因为一边一个啊。那是我弟。这高岛好大，真的好大。高岛屋也不会有。这高岛屋啊？没有这一种，所以你去高岛屋看。但是难不成是要喂它吃饭吗？我们看到，哎，有没有吃饭？有没有？看起来好像有吗？哎，被玩掉了。接下来是潮间带的生态导览。很好懂哈。我们以前古人交易的这个贝壳叫做保罗，它英文叫 pole 是不是？黑黑的叫做黑心保罗。河跑到哪里？小湖游过去了，对不对？接下来的画面人会非常多，因为早上9点了，海参馆已经开始营业喽。你看刚吃过一遍。旁边有帮他清理的那个鱼。对，他就是帮他清洁的。哎呦，美啊！它这个旁边的墙壁以及天花板都是一个沉船的造型。有没有看过美人鱼？没有。来，美人鱼。哎呦，这只要流出来了。什么叫流出？你好，我是太空2号。我会唱。哇，好了。小白已经大便。大便了！哇！海参馆贝贝，我们早上10点半就要离开了。上次我们来就是玩到它闭园5点，哈哈哈。那我们等一下前往下一个景点。带家人夜宿海参馆成功！海参馆提供了晚餐、宵夜，还有各种丰富有趣的解说导览。我只是强烈的建议大家，千万不要在连假的时候搭游览车，从台北杀到垦丁，那个真的是塞到吐血。除此之外，我觉得一切都很美好。芒果凤梨，下次见，拜拜。